在湖北省的东北部，有一座历史悠久、风景如画的城市——麻城市。这里不仅山川秀美、人文荟萃，更蕴藏着一种令人叹为观止的自然瑰宝——麻城黄蜡石。今天，就让我们一同走进这片神奇的土地，揭开麻城黄蜡石的神秘面纱，感受它独有的魅力。麻城黄蜡石别名皮子玉，因其色泽温润如蜡，质地细腻而得名。在黄蜡石的世界里，麻城冰皮无疑是其中的佼佼者。它以独特的冰透质感和绚丽的色彩，在黄蜡石圈中享有极高的声誉。麻城黄蜡石的色彩丰富多变，它们的纹理自然流畅，有的如山川河流，有的似云雾缭绕，让人在欣赏之余不禁感叹大自然的鬼斧神工。每一块麻城黄蜡石都蕴含着家乡的山水之灵、人文之魂，它们见证了麻城的历史变迁。拥有一块麻城黄蜡石，就如同拥有了一段家乡的记忆，一份对故土的深深眷恋。今天我推荐给在外工作的老乡及全国各地的石友们。亲爱的老乡们，无论你们身在何方，麻城黄蜡石都是你们与家乡之间的一条纽带，它能够让你们在繁忙的工作之余，感受到来自家乡的温暖和关怀。将它摆在办公桌上或佩戴在身上，每当看到它，就仿佛看到了家乡的山川美景，听到了熟悉的乡音，感受到了家人的牵挂和朋友的祝福。同时，我们也诚挚地邀请全国各地的石友们来麻城一睹黄蜡石的风采。在这里，你们不仅可以欣赏到精美的黄蜡石，还可以深入了解麻城的历史文化，感受这座城市的独特魅力。让我们共同珍视这份来自大自然的馈赠，让麻城黄蜡石成为连接家乡与游子的桥梁，让它在我们的生活中绽放出更加绚丽的光彩。